走过那么多地方，怎能忘记太原？来太原又怎能不到这里？曾在昆明湖的浩瀚中丢失了终点，也在拙政园的遮遮掩掩下迷失江南。而在晋祠，我为这眼前的绚烂着迷。忽入园中，多少朝代与我擦肩而过，多少历史依旧华丽鲜活。停下脚步，久久伫立，仿佛一阵北宋的风吹过，不知有无一位失意的才子在此遇到他的良师。晋祠把三晋文脉收入囊中，说不清是何年何月，正因他华章永续。有句话确实不假，三晋之盛，晋阳为最，晋阳之盛，全在晋祠。